高中时，学校宿舍没有安装空调，我热得睡不着，就和同学在地上打地铺睡。谁知道同学体积太大，半夜竟然把我挤到了床底下。我在地板上睡了一夜，从此之后就得了风湿，身体比天气预报还准。每次大幅度降温，我的胳膊都会疼上好几天，特别是冬天，这种疼痛能要了我的小命。可最近我的胳膊又疼了起来，厉害的时候连拿筷子的力气都没有。按理说夏天温度高，即便过几天会下雨降温，也不应该疼得这么厉害啊。往年夏天降温时只疼一小会，像最近这几天持续刺痛的感觉并不常见，反常的情况让我觉得很不对劲。但我看了最近的天气预报，未来1个星期气温一天比一天高，最高温度甚至能达到40度，这也没雨啊。我独自呢喃道，但一想到自己的身体比天气预报还准，我还是决定去超市买点吃的，做好了未来几天不出门的打算。我来到附近一家大型超市，去肉食区买了一些肉类，又拿了几袋水饺，打算煮着吃。突然听到广播里说服装区限时抢购，女士短袖9块9一件，9块9一件。听到这个价格，我当即眼前一亮，连购物车都没有推，就跑过去抢打折短袖了。但我跑到服装区已经晚了，好看的短袖早就被其他人抢光。我在一大堆衣服里翻找半天，才找到了2件差不多合身的衣服。正要找工作人员结账时，突然听到一个售货员在给他的同事吐槽：“娟姐，你都不知道，刚刚有个人竟然要买羽绒服。不是，大夏天的他买羽绒服干嘛？穿上去不怕中暑吗？再说现在我们也不卖羽绒服啊。”那个名叫娟姐的售货员疑惑地问道：“谁说不是呢？我告诉他现在不让卖羽绒服，所有的冬装都在仓库里，没法拿出来。可他偏偏不听，最后竟然投诉到了经理那里。经理也被他的话惊呆了，害怕他在网上投诉，就给他拿了10几件羽绒服，他连看都没看就全买下来了。你说这人是不是有病？哪有大夏天买羽绒服的？关键是现在也不打折啊，还都是去年的老款。”2个售货员交谈间，我把打折的短袖递了过去，随口问了句：“真的假的？谁啊？竟然大夏天买羽绒服？”见我不相信，那个售货员直接对着不远处一个推着购物车的小姐姐指了过去，就是那个穿红衣服的女生。不信你去看看，她的购物车里都是衣服。售货员的话彻底勾起了我的好奇心。结完账后，我悄悄跟在了年轻小姐姐的身后。可谁知道，这个小姐姐不光买了羽绒服，还买了一大堆暖宝宝、小太阳，就连牙刷、牙膏、一次性毛巾、床单被罩这些东西都是成堆成堆的买。这下我对她更好奇了，还真是个怪人。大夏天买羽绒服、暖宝宝也就算了，还买这么多牙刷牙膏，用得完吗？紧接着一个念头出现在了我的脑海里，她不会是从精神病院跑出来的吧？小姐姐的行为确实有些反常，可看她的状态也不像精神病啊。我从小就好奇心重，有着极强的吃瓜体质，若是放在平时，我高低要搞清楚这个小姐姐要干什么。只是这2天胳膊实在是太痛了，让我完全没有心情去考虑其他的事情，就想着赶紧买完吃的去药店拿点止痛药，好回家里躺着。我拿着打折的衣服找到了被我丢弃的购物车，又在超市里逛了会，买了些爱吃的水果和小零食。结完账，走出超市，开车来到了附近的药店。进入药店后，看到了一个熟悉的身影，刚刚在超市里买羽绒服、暖宝宝的小姐姐，此时竟然在药店里成箱成箱的买药。这下我更加好奇了，羽绒服、暖宝宝可以放到冬天再用，牙刷牙膏买得多，万一是给家里人带的呢？但药品成箱成箱的买，就让人起疑了。你说他是送人吧？哪有人送礼送药的？这不是咒人生病吗？要是他自己吃，这些药得吃到猴年马月去，就算是精神病也没有给自己买药吃的吧。闻到大瓜的味道，我的胳膊都好像不怎么疼了。这下我非要搞清楚他要干什么。在好奇心的驱使下，我开车跟在小姐姐的身后。小姐姐开的是一辆小货车，她把好几箱药品搬上车后就开着车走了。我跟在她的后面，还以为她要回家，可谁知道小姐姐从药店出来后就直接去了菜市场。来到菜市场，她连看都没看，就把猪肉摊上面的猪肉全部买了下来。除此之外，还买了一大堆的腊肉、腊肠、鸡鸭鱼肉和大量的蔬菜。就这还没完，出了菜市场，她又直奔粮油市场买了20袋大米、20袋面粉。这下我更加好奇了，我仔细回想了一下，小姐姐在菜市场买的食物大多数都很耐放，几百斤的腊肉、腊肠就不说了，光是土豆、红薯她就买了上千斤，还有大量的干木耳、干海带、腌咸菜。现在又去了粮油市场买了20袋大米、20袋面粉，这都是一些市场上常见的东西，想吃什么时候买不到。她买这些东西要干什么呢？思考间，小姐姐的小货车已经被她买的东西塞满了，这下她肯定要回家。我开着车跟在了她后面，跟着小姐姐的货车驶出了市区，最后看见她驶出了主干道，拐进了一条偏僻的小路。看到眼前的环境，我总觉得有些熟悉，想了半天才想起来这里自己好像来过。之前这里有一家农家乐，刚开业的时候
朋友还带我来这里吃过饭，要是农家乐买那么多东西倒也合理了。可这里的农家乐不是早就倒闭了吗？我记得半年前自己来这里吃饭的时候，农家乐门口就已经挂上了房屋出售的牌子，难不成现在又有人在这里开了家新的农家乐？在好奇心的驱使下，我把车在路边停了下来，悄悄地顺着小路走了进去。在看到里面的场景后，我瞬间愣在了那里。不知何时，农家乐的外墙上竟然加上了铁丝网，房顶上面也铺满了太阳能板。我来到门外，透过门缝向里面看去，只见早些时候在超市买羽绒服的那个小姐姐正从小货车上往屋里卸东西。远远望去，1楼的大厅里竟然堆满了成箱成箱的水、小火锅、压缩饼干之类的东西，就连院子里都堆满了小山似的煤炭。庇护所，它到底要干什么？眼前的一幕彻底勾起了我的求知欲。别看我干啥啥不行，吃啥啥不剩，在吃瓜方面却有着特殊的天赋，人称吃瓜界的小柯南。想当初，我凭借着蛛丝马迹成功扒出了校草当时间管理大师，同时和8个女生谈对象的大瓜，成功结束了我的暗恋梦。现在想要搞清楚这个小姐姐在干什么，还不是轻而易举。为了得到小姐姐的个人信息，我乔装成一个老太太，在小姐姐出门后悄悄地跟在了她的身后。趁她在店里挑选监控时，我突然出现，随后装出一副被撞倒的样子，倒在了地上。小姐姐见状，急忙从地上扶起了我，正要拿着买好的监控离开，就被我趁机一把抓住。你把我撞倒了，现在一声不吭就想走吗？小姐姐见状，急忙解释，大妈，不是我撞的你，是你自己倒在了我的身边，我好心帮你，你可不能讹我啊，不是你撞的，你为什么要扶我？随后我又学着网上那些戏精大妈的样子，抱着她的腿直接哭了起来。大家看一看，这个小姑娘把我撞倒了还想跑，你们快看看啊，我这老婆子的身子骨都要散架了。我的声音很快就把附近的人吸引了过来，年轻姑娘哪里见过这阵势，立刻就急了，大妈，你说吧，到底怎么办才能放过我？你赔我200块钱，再给我留个手机号，万一我真的出了事怎么办？在我的死皮赖脸下，小姐姐不得已给我扫了200块钱，并给了我她的手机号。我利用她的手机号找到了她的某博、某音账号，通过账号翻起了她最近的动态。小姐姐似乎并不怎么喜欢在网上发东西，可最近这几天，她却在各种极端天气的帖子上评论了很多关于极寒末世要来的消息。联想起她在超市买羽绒服，在家囤积煤炭的异常举动，还有我这些天动不动就痛的胳膊，我的心里突然冒出了一个可怕的想法，也许小姐姐在帖子下面说的是真的，极寒末世要来了。想到这里，我立刻收拾了一下自己的厚衣服，回到了农村老家。城市人口太多了，极寒一来就容易被人盯上，并不适合囤货。老家的房子位于半山腰上，和村子里最近的住户也有几百米远，囤货不容易被人发现，而且那里有现成的庇护所，还有土炕，比城市更适合狗着。早些年末世文火，我为了蹭下热度，就把农村的院子改造成了末世庇护所开直播。直播内容是给观众介绍一下我庇护所里的设施和装备，顺便演一些求生短剧。直播间人数最多的时候有上千人，可由于我裹得比较严实，再加上母胎发育不全，导致观众老爷们光看不刷，辛辛苦苦直播1个月，还不如人家2天赚得多，最后只能背起书包，老老实实的回城里上班。却没想到，直播时修建的庇护所现在竟然派上了用场。由于当时比较宠粉，再加上刚刚入行，不知道很多直播间其实都是搭的场景，因此整个庇护所都是按照求生小说里的描述特意改造的，用的也都是真材实料。墙体进行了加固，隔音棉、防弹玻璃、防爆门、单向膜、保温墙，就连太阳能板用的都是最好的。为了模拟被其他幸存者发现后的情况，我还特意挖了个地下室，在地下室里睡过几天。我检查了一下太阳能板，发现太阳能板还能正常发电，监控也可以正常使用。房间里除了长时间没人住有些灰外，并没有破损的地方，只要稍微打扫一下就能正常居住。甚至我还在储物间里找到了早些时候购买的武器和几箱压缩饼干和单兵口粮，这些东西保质期长，放到现在都没有坏，就是数量不多，并不能让我支撑太长时间。想要安全地度过极寒末世，还需要囤积更多的物资。根据小姐姐在网上发布的消息，我的囤货时间只有2天，2天后的中午，极寒末世会准时到来，时间紧迫，由不得我有半点犹豫。我立刻租了辆大货车，开着车找到了附近的供货商，在他那里订购了大量的水和食物。趁着他们给我装货的时间，我又开着租来的另一辆车去了超市。前天我还在嘲笑小姐姐大夏天买羽绒服肯定有病，今天就和她做了同样的事情。或许是小姐姐的事情让售货员有了顾客大夏天买羽绒服的经历，在听到我也要买羽绒服后，他并没有找来经理，而是直接带着我来到了仓库，给我拿了10件羽绒服，在看傻子一样的眼神中递给了我，同时还在那里小声嘀咕，最近这是怎么了？这么多人大夏天买羽绒服干嘛？实在不行我也买2件拿回家吧。我没有在意售货员一个人在那里嘀咕了些什么，爽快地把钱付给他后，接着就开始在超市里购买日常用品，暖宝宝、小太阳、一次性生活用品。
我把买回来的东西送回家后，又去了供应商那里开回了货车，但这一货车物资还远远不够。把上面的东西卸到屋里后，我再次把货车开到了供应商那里，让他们给我往车上装水和食物，趁着他们装物资的功夫去买米买面。时间紧迫，可需要买的东西却很多，我多么希望能把时间掰开来用。柴油发电机早些时候买了，但是柴油没有准备，屋子里面有土炕，但没有烧炕用的木材。极寒天气下不用准备冰箱，但这2天温度还很高，现在把肉买了很容易放坏。还有取暖用的煤炭，要买的东西实在是太多了，我恨不得自己可以分身，这样就可以同时干很多事情，但这显然是不可能的事情。我只能尽可能多地囤积物资，好让自己在极寒末世到来时多一份保障。但即便我这2天没日没夜的囤积物资，极寒到来的当天还是有很多东西没有买。我看着购物清单上还有很多东西没准备，只能先把重要的药品和肉类买了。回想到那个小姐姐在某博上说极寒末世会在中午12点之后到来，我把早些时候买的羽绒服扔到车上后，就开着车出了门。镇上也有肉铺子和药店，但距离太近，附近的熟人很多，我怕买的东西太多被人看到后末世会有人惦记上，特意来到了县城。从家里到县城40分钟的路程，我天一亮就出发，买肉买药再回来完全够用。现实情况也和我想的差不多，还不到10点我就买完肉和药踏上了回去的路。可谁知道车走到半路竟然抛锚了，情况紧急，我急忙拿出手机给附近的修理厂打去了电话，让他们以最快的速度过来帮我修车。修车师傅来得很快，技术也好，很快解决了故障。可这么一耽误，时间已经马上接近12点了。见状，我不敢大意，从驾驶室里掏出了防滑链给汽车装了上去，随后就以最快的速度朝着家的方向驶去。还没有开多长时间，晴朗的天空突然暗了下来，紧接着豆大的雨滴打在了挡风玻璃上，但雨只下了不到10分钟就变成了雪花，地面上的积水也在瞬间结成了冰，连带着那些淋雨的植物也被冰块包裹。无数的车辆因为地面结冰撞在了一起。好在我早就料到了这一幕，提前给车安装上了防滑链，即便是这样也需要全神贯注，时刻防止和其他失控的车辆撞在一起。感受着身体传来的寒意，我急忙穿上了羽绒服，但还是被冻得浑身都在不停地颤抖。最后打开了车上的暖气，这才暖和些。就这样，原本40分钟的路程，我足足开了2个小时才回到家。把车开进院子里后，我看到了挂在窗户外面的温度计，这才发现明明只过去了几个小时，可外面的气温已经从30度变成了零下20度，温度计上的数值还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下降。看到眼前的一幕，我心里一惊，看来这次的极寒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可怕。一路开车回来，即便车里开着暖气，我的脚也快被冻僵了。屋子走的时候没开暖气，进去后也冷得像个冰窟窿。我立刻打开小太阳，又点燃了炉子，伴随着火苗不断升起，四周的温度才逐渐上来。打开手机，网络上到处都是抱怨极寒的网友，还有很多人都因为气温断崖式下降进了医院。突如其来的极寒让人猝不及防，早上外面的气温还30多度呢，大家穿着短袖上班都热得不行，但仅仅是中午吃个饭的功夫，气温就下降到了零下20度。即便在办公室里把空调的制热开到最高，还是冻得浑身发抖。相关部门在第一时间下达了停工停学的通知，可怎么从公司回去却成了难事。大热天热的，大家恨不得不穿衣服，谁会带着厚衣服来上班？再加上外面还下着雪，开车的同事还能慢慢的开着车回家，那些骑电动车上班的人就只能坐在办公室里干等着，心里不断祈祷这场雪能赶紧结束。可谁知道这个雪非但没有减少，反而越下越大，还不到2个小时就没过了脚踝。这下他们彻底慌了。突如其来的极寒和降雪让出租车和网约车司机看到了商机，开始漫天要价。可在看到不少车辆在雪地里撞在一起后，他们也担心出现事故，不愿意拉了。零下20度的气温下，穿着短袖和短裙的打工人想要踩着积雪走回去，基本上就是找死。或许是受到前些年口罩事件的影响，不少人顶着严寒回到家后，并没有躺进被窝里，而是挤进了附近的超市，疯狂地争抢物资。庇护所这边还好，因为是在半山腰，可以清楚地看到山下的村子，并没有发现什么异常。而且农村家家户户基本上都有存粮，只要能扛得住极寒，就不会出现什么问题。不过现在还不是我安稳的时候，刚拉回来的药品和肉类还在车上，我要趁着极寒刚来，气温还不是特别低，把它们卸下来，要不然越往后越难。在我浏览网上信息的这段时间，气温已经下降到了零下30度。我开车回来的时候只是在短袖外面套了件羽绒服，但现在需要到室外零下30度的严寒里搬东西，光靠羽绒服可不行。我套上了保暖内衣，外面又裹上了羽绒服，就连下半身也穿上了厚厚的大棉裤，把自己裹成了一只企鹅。但即便是这样，我还是不敢有丝毫放松，先穿着衣服在屋里简单地热了下身子，这才在戴上了耳暖、帽子和手套后，走到了门外。零下30度的气温，哪怕我穿上了厚厚的衣服，
依旧被冻得不行。刺骨的寒风夹杂着雪花打在脸上，就像是一把刀片在脸上划过，疼得我眼睛里直闪泪花。我不敢哭出来，怕眼泪还没有掉下来就会结冰。眉毛上结霜了，头上的帽子也很快就被风雪打湿，戴在头上冻得我脑袋直发懵，但我不敢摘下来，这样只会让脑子冻得更疼。穿着厚厚的羽绒服，我的手脚还是被冻得冰凉，刺骨的寒意冻得我的骨头生疼。但我知道，现在我要赶紧把车上的物资搬到屋里，要不然等温度再降下来些，再想出来搬东西就更难了。我先把药品搬到了屋里，这些东西都是用箱子装着的，搬运起来相对轻便一些。随后就是肉类，虽然没有冰箱，但这些肉类都被冻得邦邦硬，隔着手套摸上去也冻得不行。我咬紧牙关，拖着半扇猪肉往里走，把肉放到3楼一个开着窗户的房间后，又下来搬其他的肉类。我爱吃肉，买的肉类自然很多，前后搬运了1个小时，这才把所有的东西搬到了楼上。天气太冷了，我倒不用担心储存的问题，只要把窗户打开，房间就成了一个天然冰箱。至于那些药品和其他不耐冻的食物，则被我放到了靠近火炉的地方，防止它们在低温下被冻坏。搬完所有物资回到屋里后，我立刻给自己烧了一碗姜汤喝，生怕自己一不小心感冒了。炉子里的篝火剧烈地燃烧着，发出了噼里啪啦的声音。我喝完姜汤，又给自己煮了一碗面，吃完饭后就躺在了炕上。炉子里的火烧得正旺，热气传送到炕里，躺在上面，身体就像是在火炉里，感受不到一点寒意。我盖上被子，缩在被窝里刷起了小说，一瞬间仿佛让我找到了小时候冬天赖床时的感觉。在安逸的环境中，我竟然不知不觉地睡了过去。再次醒来时，已经到了第2天中午。经过1晚上时间，外面的积雪已到了膝盖处，气温更是下降到了零下50度，但气温计上显示的数值还是在不断下降。照这个速度，恐怕明天气温就会下降到零下80度。刚打开手机，消息页面上就弹出了各大平台的热搜，随便点开一个都是关于这场极寒的话题。大部分网友都在抱怨天气太冷了，盖着厚厚的被子，还是冻得手脚冰凉，晚上睡觉像是睡在冰窟窿里一样。还有人说水管里的水都冻住了，想要做饭都只能先想办法把水化开。我看了一会新闻，就直接关上了手机，打算起来做点饭填饱肚子。不过现在从被窝里起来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需要极强的意志力。我犹豫再三，在饥饿的帮助下，意志最终战胜了不想起的本能，控制身体从窝里爬了出来。午饭很简单，大冷天的当然要吃火锅暖和暖和。我把火锅底料放进了锅里，加水后放入了火锅丸子和各种肉卷以及一点点的蔬菜，随后又给自己调了2份蘸料，1份麻汁，1份油碟。等待食材变熟的过程十分煎熬，我看着锅里的肉卷和丸子，嘴里已经开始不停地分泌唾液。等这些食材煮熟后，顾不上烫嘴，我急忙夹起一块牛肉蘸了油碟之后放进了嘴里，随后就开始狼吞虎咽地吃了起来。正当我吃得起劲时，外面突然传来了一阵咔嚓声，听到声音后，我急忙来到3楼，朝着窗外看去，这才发现庇护所附近的几棵大树被风吹倒了。好在庇护所的位置离那几棵大树很远，倒下的大树并没有砸到屋顶，反而使庇护所前面的视野开阔了很多。我见没什么事情，又接着回到屋里吃起了火锅。极寒比想象中的更加可怕。末世到来的第3天，外面的积雪就已经半人身了，气温更是下降到了80度，网络上再也没有任何消息。一夜之间，城市里的供电和网络信号同时中断。但我知道，失去供电后，外面那些幸存的人类只会更加难熬。我是早上8点醒来的，准备起床吃点东西，可被窝里实在是太暖和了，我一直躺到了中午12点，最后被尿憋得难受，这才从被窝里爬了起来。去完厕所，我实在懒得做饭，就把几个地瓜放在了火炉上，接着又躺回了炕上。火炉被我烧得火热，柴火烧得噼里啪啦作响，地瓜放上去没一会儿功夫，屋里就飘起了香味。我看着地瓜被烤得软糯流油，迫不及待地从炉子上拿了起来。滚烫的地瓜在我的2手间不停地转换位置，但即便这样，我也不舍得放下它。我迫不及待地剥开了烤地瓜的皮，很多地瓜肉连带着皮被我一起扯了下来。见状，我不忍浪费，把带肉的部分放进了嘴里，那香甜软糯的味道瞬间让我着迷起来。我急忙把剩下的地瓜皮剥开，捧着烤地瓜吃了起来。就在我吃得正香的时候，突然想到了之前特别火的一个段子：你烤清华，我烤地瓜，好吃的烤地瓜。之前我还觉得这个段子土，但现在不管是清华还是北大，都不如冰天雪地里的一个烤地瓜。拳头大的烤地瓜，我一口气吃了6个。吃多了地瓜，报应很快就来了。接下来的半天里，我放了无数个屁。好在庇护所里只有我一个人，并不用在意形象，要不然我真的要社死了。极寒到来的第4天，气温下降到了90度，外面的雪还在下着，但降温的速度却慢了不少。我依旧整天躺在炕上，除非饿极了才会下来活动一下。
日子安逸而又平静。但这样的生活很快就被人打破。这天早上，我刚从睡梦中醒来，就从监控画面里听到外面有说话的声音。在监控画面拍到那人后，我才发现来人竟然是我二叔一家。他们怎么会来这里？看到二叔一家出现在这里，我顿时好奇起来。我们家和二叔家不和，当初爷爷奶奶病重的时候，二叔和二婶不管不顾，是我父母照顾的他们，爷爷奶奶就把自己的地留给了我们。可谁知道，在爷爷奶奶死后，二叔和二婶又打起了那块地的主意，经常上门来要地，我父母自然不给。两家因为这块地经常吵架，关系也逐渐差了起来。父母意外去世后，二叔二婶又要地，我就给了他们。从此之后，他们就没有联系过我。我可不认为他们冒着严寒和大雪来到我这里是给我送物资的。正当我诧异的时候，监控里传来了几人的对话。真倒霉，这雪怎么下得这么大，都把我们家的屋顶压塌了。要不是这样，我们哪用得着冒着这么冷的天来这里？二婶裹着自己的厚棉袄，弓着身子颤抖地说道。谁说不是呢？这大夏天的怎么会下雪？不过还好，前面就是那死丫头的家了，我们也不至于没地方住。二叔也附和道。他停顿了一会，搓了搓手，又再次开口。听说前一段时间那死丫头在家建了个庇护所，搞什么直播，结果赔光了大哥留下的钱，真是造孽啊！那原本就是我们家金宝的钱。说到这里，二叔往后看了一下，满脸的慈祥。在他的身后，一个200斤的胖子正在边走边吃，正是我的堂弟金宝。在金宝的身后，还有一个年轻女孩，此时她穿着单薄的衣服，走在雪地里，被冻得浑身青紫，身后还拖着上百斤的行李，艰难地前进。这人是我的堂妹青青。见堂妹青青走得有些慢，二婶立刻急了，走上前去，一巴掌呼在了堂妹的脸上。你怎么走得这么慢？这里面都是金宝喜欢盖的被子，一会打湿了他晚上怎么睡觉？面对母亲的斥责，堂妹有些委屈。你们都没带东西，就我拉着这么沉的行李，怎么能跟上你们？但他的话还没有说完，二婶就直接扯住了他的耳朵。你还敢顶嘴是吧？我生你把你养这么大容易吗？刚干点活你就敢给我顶嘴？说完又对着堂妹的脸打了2巴掌。前面的堂弟看到了，非但没有阻止，反而露出了一个得意的笑容。我没有想过有人会来这里，炉子烧的木材和煤渣都直接倒在了院子里。二叔一家来到庇护所后，通过门缝看到了我停在院子里的汽车和倒出来的煤渣，知道了我在里边，他顿时大喜，隔着铁门朝着屋里喊道：大侄女，赶紧给你二叔开门，你二叔一家都要冻死了，赶紧让我们进去暖和暖和。二婶也在一旁附和道：默默，我是你二婶啊，赶紧把门打开让我们进去，你堂弟金宝已经冻得不行了。二叔和二婶不停地晃着铁门，隔着铁门大声喊道。我假装听不见，躺在炕上就没有下来。抢地的事情已经让我和二叔一家一刀两断，再说了，以二叔一家的性格，要是真的把他们放进来，那我的下场只会比堂妹还惨，脏活累活全让我干不说，怕是连所有的物资也会被二叔一家霸占供堂弟享用。我自然不允许这样的事情发生。二叔和二婶在外面喊了半天，嗓子都喊哑了，可我在屋里还是没有一点动静。刺骨的寒风冻得堂弟直颤抖，很快他就受不了了。爸妈，你们能不能快点让那件女人开门？我都快冻死了，你看手都红了。堂弟说完就伸出手向二叔和二婶递了过去，看见自己宝贝儿子的手都冻红了，二婶立刻着急起来。她不顾堂妹的双手已经被冻得血肉模糊，一把扯下手套递给了堂弟，随后恶狠狠地瞪向了堂妹。你弟的手都冻坏了，你这个当姐姐的还不知道把自己的手套给他，我看你是找打。堂妹还想解释，在看到二婶的眼神后咽了咽口水，没有说话。二婶教训完堂妹，又跑到了铁门前，拍打着铁门喊道：死丫头，我知道你在里面，我们可是你的亲二叔二婶，你就忍心看着我们去死？别忘了我小时候还给过你一个鸡蛋。听了二婶的话，我差一点没有笑出声来。她从小到大就给我过一个鸡蛋，这个鸡蛋还是放坏的，我吃了下去，直接食物中毒去了医院。没想到她却记得这么清楚。可是这些年他们家前前后后占了我家这么多便宜，怎么不说？见屋子里依旧没有动静，二叔也跟着打起了亲情牌。默默，我可是你爸的亲弟弟，你的亲二叔，现在你爸妈死了，我们就是最亲最亲的人了，你能看着自己的亲人在外面挨冻吗？我在建造庇护所开直播的时候，给房子加装了隔音棉，但二叔和二婶的敲门和叫喊声实在是太大了，听得我有些心烦。正巧肚子也饿了，这次我没有赖床，穿上衣服后给炉子上架起了烧烤架，随后就把切好的五花肉和牛肉摊在了烤架上，又串上了一些土豆片。炉子很旺，烧烤架上的烤肉很快就被烤得滋滋冒油，再抹上点秘制的烤肉料，别提有多香了。可门外的二叔一家就没有那么幸运了，二叔和二婶隔着铁门喊得嗓子都哑了，也没听到我的回应。见我一直不开门，二叔一家开始躲在墙角商量对策，但他们不知道院子外面被我安满了针孔摄像头，他们的一举一动我都看得清清楚楚。这个死丫头
和他那个爹一个德行。要不是当初大哥大嫂不愿意把那3亩地让给我，我又怎么会给他们的车做手脚呢？谁说不是呢？他们家一个女孩要什么地？回头这地和家里的钱不都是我们金宝的？二叔和二婶的对话让我一惊。原本我一直以为父母的死是因为意外，但现在看来，这一切恐怕都是二叔、二婶搞的鬼。想到这里，我不由得握紧了自己的拳头。明明是一母同胞的亲兄弟，可二叔和二婶竟然为了3亩地就对我父母下死手，这个仇我一定要报。原本我只打算躲在屋里不开门，看着二叔一家自生自灭，但现在我只想让他们死。二叔和二婶还躲在墙下商量着进来的办法，他们没有工具，打不开铁门，想要翻墙进来，可我的庇护所是防丧尸的，墙有2米高，他们也需要有梯子才能翻过来。思考了一会，二叔决定从家搬过来一个梯子，可现在外面的积雪足有半人高，每走一步都十分困难。二叔和二婶都不想去，这个重任自然落在了堂妹的身上。妈，这雪太深了，那梯子又那么沉，我一个人怎么扛过来？但他的话还没有说完，二婶的巴掌就呼在了他的脸上。能有多沉？你刚刚不是扛着行李过来了吗？现在回去扛个梯子又怎么了？我看你就是懒，赶紧回去扛梯子，要不然你弟今天住在什么地方？二叔也满脸怒气，站在二婶的身边催促道。看着一脸怒气的二叔和二婶，堂妹生怕自己再多说一句话就会挨打，趟着过腰的积雪回去了。得知他们的计划后，我立刻掏出了之前准备的复合弩，想了想，又觉得还有更方便的办法，索性直接在炉子上烧了好几壶水。过了1个小时的时间，堂妹终于扛着梯子艰难地走了过来。她穿的衣服有些单薄，手套也被二婶抢走给了堂弟，又在雪地里走了这么远的路，早就冻得嘴唇发紫，扛着梯子的身体不停地颤抖。可二婶就像是没看见一样，她接过堂妹递过来的梯子，还不停地埋怨堂妹走得慢，害得大家在这里冻了这么长时间。堂妹没有说话，默默地忍受着二婶的唠叨，还不赶紧进去。进去后从里面打开大门让我们进去。二叔看见堂妹在那里发呆，一巴掌打在了她的脸上，疼得堂妹龇牙咧嘴。迫于二叔的威压，她不敢反抗，只能搭好梯子爬了上去。跳到院子里后，从里边打开了门。很快二叔一家就来到了里屋门口，但他们不知道屋门和玻璃早就被我换成了防爆门和防弹玻璃。寒冷的天气让人逐渐失去了理智。二叔和二婶来到屋门前，用尽全力踹门，可不管他们怎么用力，大门都纹丝未动。他们又开始用梯子撞玻璃，但玻璃也是一点事没有。两人见状，隔着门对我破口大骂。但现在我可不惯着他们，我穿上厚厚的羽绒服，来到3楼，推开了3楼的窗户。此时外面的气温已经接近零下100度，刚打开窗户，寒风夹杂着雪花打在我的脸上，冻得我的脸生疼。二叔听到动静，抬头看到了我，立刻换了一副表情。大侄女，你在里边啊？我还以为你不在家呢，赶紧给你二叔和二婶开门，快冻死我们了。见我不说话，他立刻骂了起来，臭丫头，我可是你二叔，你赶紧给我开门。身后的堂弟也终于停嘴，不吃东西了。他抬头看向了我，臭婊子，你赶紧给我开门。我爸妈说了，你的房子和钱迟早都是我的，住在我的房子里，还不赶紧让我进去。面对二叔一家的侮辱，我并没有生气，和几个死人计较倒显得我没有气度。炉子上的水早就沸腾了，我倒了一盆水，想泼下去给他们洗个热水澡，可我实在低估了零下100度的低温到底有多恐怖。刚把热水端进3楼开窗户的房间，寒风和热水相遇，产生的水蒸气就让我有些睁不开眼睛。等我好不容易端到窗口，还没有等我倒下去，盆里的水就已经结冰了。我又试了2次，每一次都是同样的效果。正当我打算放弃时，突然想到可以用抽水泵和水管直接把热水送到窗口。说干就干，我把剩下的热水倒进了浴缸，在里面放入了抽水泵，又连接了软管，把软管拉到了窗边。打开抽水泵后，热水经过软管流到了窗边。我摸了摸软管，里面的水大约有80度左右，这些水洒下去应该不会立刻结冰。楼下的二叔二婶以及堂弟还在那里不停地骂我，殊不知他们的死亡倒计时已经开始了。我假借有事告诉他们，把他们骗到了窗户下面，直接把水浇在了他们身上。水管里的热水在和他们的身体接触时已经不烫了，可在零下100度的气温下，湿透的衣服失去了保温能力，极寒会很快把人冻死。等二叔二婶感受到身上的凉意后，已经来不及了，他们只能用尽全力把堂弟推了出去，让堂弟少淋点水。但2个人很快就因为失温失去了生机，只有堂妹没有走到窗下，静静地看着眼前的一切。见自己的父母被冻成了冰雕，堂弟没有丝毫难过，他快速脱掉自己的外套，走到了堂妹的面前。臭婊子，把你的衣服脱给我，快点，我要冻死了。把衣服给你了，我穿什么？这次堂妹没有任何动作，直勾勾地看着堂弟反问道，你穿什么关我什么事？但你别忘了，我可是咱们家唯一的男丁，要是我出了事，我们家就绝后了。堂弟说完，
就要动手扯下堂妹的衣服，但这一次堂妹没有无动于衷，她迅速从地上捡起了一条锋利的冰溜子，当做匕首捅进了堂弟的身体。臭婊子，你敢！堂弟不可置信地看着堂妹，但身体传来的剧痛告诉他这一切不是梦。什么臭婊子？我是你姐！堂妹说完，手上的冰溜子又往里面多刺了几分。见堂弟逐渐失去了生机，她抱住了堂弟，好弟弟，爸妈最喜欢你了，肯定不愿意看着你在上面受苦，所以我送你下去陪他们。说完就彻底结果了堂弟。我站在窗户边静静地看着眼前的一切，并不觉得意外。二叔一家重男轻女，发生这样的事情也在意料之中。听到这个价格，我当即眼前一亮，连购物车都没有推，就跑过去抢打折短袖了。但对于这个可怜的堂妹，却怎么也恨不起来。我从自己的衣柜里拿出了2件羽绒服，又打包了一些暖宝宝和食物，从窗户扔了下去。末世下人心叵测，即便堂妹之前过得再苦，我也不敢让她进来。但村子里有的是废弃的房屋，她想找个住的地方，并不是一件难事。至于能不能活下去，就要看自己了。堂妹似乎明白了我的意思，她接过我扔给她的物资，头也不回地离开了庇护所。望着堂妹离去的背影，我强忍着严寒，把二叔一家的尸体拖到了门外。关上大门后，又回到炕上躺了下来。极寒一直持续了200天，在这200天里，我有80%的时间都躺在炕上，原因无他，被窝里实在是太暖和了。200天后，气温开始回暖，相关部门在市中心建立了避难所。在去避难所的路上，我看到了2个熟人，其中一个是当初购买羽绒服的小姐姐，还有一个是超市的售货员。超市的售货员在看到我和小姐姐后，立刻走了过来，热情地和我们打招呼，多亏你们2个，我们一家人才能活下来。售货员的话让我和小姐姐同时一愣，还没等我们开口询问，耳边就再次响起了售货员的声音，要不是你们2个大夏天买羽绒服，我也不会跟风买几件。你们不知道，这几件羽绒服可帮了我们家的大忙。听了售货员的话，我忍不住笑了起来，同时心里也不禁暗想，售货员感谢我和小姐姐，那我应该感谢什么呢？是小姐姐，还是我的好奇心？